害员工摔死不认账，二房东张淑金判七月。难道法官都是呆子吗？没错，法官当然不是呆子，因为法官戳破你的谎言，发现你除了是二房东，还是二老板，害员工摔死。十二日，因业务过失致死罪，判你七月徒刑。法官调查张淑金和友人黄铎经营中心开发公司，专门承租房屋重新装潢，再出租当二房东，是二房东。前年三月，张淑金派两名工人到位于新庄的这户房屋装冷气，但廖男在二楼窗外装室外机铁架时，却因为遮雨棚老旧，不慎摔落一楼，送医不治。虽然张淑金出庭坚称死者不是他的员工，和公司撇清关系，但有工人证称薪水如果有问题，都是找张淑金，而且淑金曾指示他们打扫屋内，法官因而认定死者是张淑金的员工。考量他没提供员工安全帽、安全带以及防坠护网等相关安全设备，以业务过失致死等罪判他七月徒刑，黄铎八月徒刑，都可一颗罚金。死者家属另对他求偿600多万，另由民事庭审理中。东新闻台北报道。